康江火山爆发，让岛上所有的建筑被摧毁，导致多人死亡。火山具有毁灭性的破坏力，现今仍有5亿人居住在活火山脚下。面对火山的爆发，他们无能为力，只能祈祷奇迹发生。近几个世纪以来，全球范围里有近30万人死于火山活动。在印度尼西亚，有着超过500座的活火山。从15世纪以来，位于爪哇岛东南处的婆罗摩火山受到了腾格里部落的尊敬。腾格里部落的人认为婆罗摩火山是神的化身，每年他们都会举行卡萨达仪式，人们都要攀爬2329米来到火山口边缘，他们在火山边缘祈求平安和健康。此时在火山脚下，卡迪正在为仪式准备着，他穿着白色的衣服，拿着用白色布包裹的竹简，收集卡萨达仪式的圣水。在部落里面，穿白色是招待客人最高的礼仪，圣水就是经过火山岩石过滤的水。婆罗摩火山平均每5年爆发一次，火山剧烈的爆发让周围被厚厚的火山灰覆盖，就和汤加火山爆发一样，整个水源都会被火山灰污染。仪式的头一天晚上，腾格里部落的人聚在一起祈祷，然后用收集来的圣水祈福。到了深夜，仪式仍旧继续，熬不住的小孩们伴随着祈福声陷入了深深的睡眠。清晨，在雾的笼罩下，部落里的男女老少跟随着信念的指引，带着自己最珍贵的食物，开始攀爬陡峭的火山坡，直到浓雾散去，才能在远处看见这些人，如同蚂蚁搬家一般。火山坡上的上山小道上挤满了密密麻麻的人。几个小时后，他们最终到达了火山口边缘，火山不停地冒着热气，仿佛随时就要把人吞噬了一般。他们排着长队，带着最珍贵的食物，一个地摆放在火山口边缘。此时这里如同菜市场一般，食物应有尽有，只是少了叫卖声。你看眼前这个黑白小羊张着嘴巴惊讶地看着这么多的人，殊不知自己等会儿就会葬身火海。祈祷一会儿后，他们直接将献祭的食物投入到了直冒烟的火山口里，给他们的神煮上一大锅荤素大乱炖，如果加点辣椒酱，那不得好吃到爆啊。腾格里部落的人认为拿人手短吃人嘴短，所有的事都能用一顿饭来解决，只有他吃得舒服了，就不会轻易的发火。这种对大自然的敬畏，从印度尼西亚到世界各地的火山居民都有体现。在西西里，埃特纳火山是欧洲最大的活火山，是西西里最重要的地理标志。在过去的一个世纪里，它喷发了100多次，西西里人称它为蒙吉贝罗。埃特纳火山异常活跃，火山学家预言每隔100年或者200年，火山岩浆就会淹没火山脚下的人们。如今它的山脚下生活着30万的居民，每天都处在火山喷发的恐惧之中，因此每年他们都会举行火山游行仪式，以寻求神的庇护，让城市免受火山的破坏。在危地马拉，圣地亚古都火山一直处于活跃状态，火山口每天都会在不停地喷出火山灰，天空上形成了独特的火山灰云，一旦喷发，整个地区都会发生地震海啸。当地人经常在火山附近用玛雅仪式召唤祖先向火山表达敬意，而且他们认为火山喷发是一种自我意识的表达，因此除了欢呼和赞美火山外，他们还会在山洞里围坐一圈后，点上几根蜡烛，向火山表达自己的想法。位于夏威夷火山群岛的基拉韦火山，世界上最活跃的火山，在它的火山口处形成了一个随时都要吞噬生命的哈莱马乌岩浆湖，它仿佛一张血盆大口，不断地磨蹭它的獠牙。巨大的岩浆熔炉里，岩浆不停地来回翻滚，直至向外喷射，暗红的岩浆在滚滚的黑烟里喷涌而出，轰隆隆的巨大声响向四周层层的压去，烧得通红的岩石被推到高空又疾驰落下，在浓烟的空中留下千万条火红的划痕，随即岩浆涌入山脚下的村庄和森林，毁灭了路上的所有东西。岛上的村庄卡拉帕纳每次都被熔岩淹没，最后流进大海才慢慢消退它的力气。
岩浆冷却后形成陆地，以至于岛屿每年都要扩大150多亩地。这里的很多人都不愿意搬家，甚至还会打扫屋子迎接火山的到来。因此火山成为了他们文化中的一部分。火山脚下的人们世代守护火山文化，在美好中毁灭，在毁灭中生存。居民们每年都要来到火山附近，他们穿着传统服装，用唱歌跳舞的仪式来表达自己的敬意。这种舞和前几年的海草舞特别相似。在坦桑尼亚，马赛人认为伦盖伊火山是恩盖神的家。在他们的语言里，恩盖神是创造之神，是万物之源。姆文加是部落里最年轻的战士，他几乎每天都要来到火山口祈求平安健康。马赛人认为他创造了平原以及草原上的所有生物。每天马赛人唱着赞美火山的歌曲，一路向火山口走去，寻求神的庇护。他们居住在几公里外的马赛村庄，世代都过着原始的放牧生活。马赛人认为是火山给予他们一切，他们需要让他献祭表示感谢。而且伦盖伊火山和其他火山不同，它是地球上唯一一个可以喷发洗衣粉的火山。它喷发出一种流动很强的岩浆，像流淌在地上的水一样。喷发后，它就会在地上形成黑灰色物质，与空气接触一段时间后，就会形成白色和浅灰色的火山灰。这种物质是马赛村庄的占卜师和火山连接起来的重要道具。每次登山前，姆文家都会找来占卜师。这就是住在火山附近的人们，他们随时都会被火山吞噬。在大自然面前，人类是何等的渺小与卑微，弱小的人类就不断地祈祷创造生命的延续。好了，今天的视频到这里就结束了，喜欢视频的小伙伴们多多支持，多多关注，我们下期节目再见。